漫长的岁月里，我曾经犹豫不决。他们对世人说：神为人类创造的地球是宇宙的中心，地球不动不移，所有星辰围绕着它旋转不停。任何对此提出异议的人，毫无疑问是受到了魔鬼的蛊惑。很少听见有人弹这曲子。莱奥纳多的安魂曲，每次弹起它，都会有人死去。很适合今天。这是新大陆出产的东西，几乎没有东方人会抽这个，更何况是女人。你是说这淡巴姑吗？当年我和她一起在吕宋的时候，就爱上了。以她在医学上的成就，早该劝你戒掉的。她说，等这件事完结之后，就算我把这叶子当饭吃，都随我高兴就好。这次来的是异端裁判所审判骑士团。审判骑士铲除异端的时候有多残酷，你也见过。那种场面，见过一次，就不想再见第二次。你竟能忍住留他一个人断后？我必须忍住。因为他说，愿意牺牲一切，包括自己的性命来实现这个梦。希望我也能和他一样。和他一样？和他一样，牺牲他的性命。他说，这是他对我一生一次的请求。虽然这种话他说过不止一次，可每一次我都没有办法拒绝。
大人说，天上星辰，地上万物，所有的一切，皆源自一场大火。在数以千万的年月中，在数以千万的国度里，凡人仰仗火之力，遂为万物之主。许大人说，这就是被称为文明的东西。这本书将会开启一个世界，一个神也无法阻止的新世界。和他一样，我也会拼上自己的性命。他怎么做，我便怎么做。虽然还没时间了解书里写的是什么，但我了解他是什么样的人，这样就足够了。从孤阳旅店拿到论天体的运行之后，无论你用什么方法，一定要把书送到纽伦堡。那里的印刷所，我带你去过一次的。我不能答应你，你不擅长战斗，说实话，你太弱了，我觉得自己会忍不住回来救你。在你把书送到目的地之前，都别回头。这是我对你一生一次的请求。真狡猾，不如你也答应我一件事，这样才公平。我知道你想要什么，答应你，我李某人这次一定不会死。哼！对不起。审判骑士铠甲用的是巴尔干最好的钢铁，由米兰最有经验的铸甲师一件一件亲手打造。我原本以为30年之内不会有能击穿它的火器出现，这种品质的黑火药在神的领域之内没有任何一处可以生产，所以我不杀你。我会抓住你，接着可能会折磨你，然后听你说出那本书的下落，还有这神秘火药的来处。审判4天使，你是哪一个？答案在你头顶。御天使乌列尔。很好，既然叫得出我的名字，事情就好办多了。交出那本书，我会让你选一个自己喜欢的死法。我有点失望，怎么是你？还以为这次终于可以见到米迦勒了。所有人都想亲眼见一见米迦勒，这不难。跟我走，一定满足你，至少我会把你的眼睛带给他。谢谢，不过
我这个人不喜欢给别人添麻烦，只要杀了你，米迦勒自然会来找我。施暴术，退后！这是施暴术，识货。所以你是杀人，杀人名医。维萨里，这个世界上最优秀的医生。10年来违背裁判所的禁令，盗尸解尸无数。今天抓到你也算是意外的收获。那些人中了尸毒，已没有一个能站着。而你，作为御天使，多年浸淫毒物，应该可以多撑一会儿。即便如此，我们2个1对1，你有信心能抓到我吗？哼，1对1，你确定？杀人名医，对病人狠，对自己更狠。要是再慢一点儿，你现在全身上下能动的，就只剩下眼睛了。哼，我喜欢临死前还能笑的人。我也喜欢能令我受伤的人。放心，你的尸体我会好好利用的。我喜欢的男人，话不能太多。先帮你拔掉那根多余的舌头，好吗？他的舌头留给我，你今天先回家去吧，好吗？喂，接着说。2天1夜什么都没吃，不听人说说故事，叫我怎么睡得着？讲到哪儿了？哎，你看这满天的星星，像不像烧饼上的芝麻？你说到那个杀人医生自切一腿，接着房上就多出一人，好像是个什么医仙之类的。哦，对对对，想起来了，且听我慢慢道来。为什么每次都要来坏我的事？他是我的。喂，你都听到了，他说你是他的。这样好了，你们2个先忙，等他完蛋了，我再来对付你。反正你也中了尸毒，应该没能力连续对付我们2个。对了，我人好，提醒你一件事儿，别死啊。他这个人口味重，对死人的兴趣比活人大得多。我们似乎低估了你。不好意思，
我这个人的样子看起来是太和气了一些。你的拉丁语在哪里学的？说得很好。9年前，巴黎大学。我这个人学什么都很快。9年前，巴黎，异端绞刑场盗尸案，你们从那时起就认识了？虽然我希望从没认识过这个人，但很不幸，是的。不如来做我的实验对象，我会让你忘记自己的不幸。我似乎被你们男人之间的情谊感动了，期待下次再见面。他完全有机会干掉我们2个。别担心，凭我们2个的医术，就算到了阴间，也能互相救活对方。你这种人，早晚会害死自己。虽然我并不会觉得可惜。我死了，你就有机会好好研究这具天才的身体了。期待吗？很期待。在那之前，我需要睡一觉。根据今天的出血量，会睡上12个小时。剩下的事全都交给你了。我为什么竟然会有点羡慕你？你带我走的时候，别忘了，你的断腿会静静跟着你的。我切得很完整，你也可以在醒来之前帮我接上它。我不想为这点小事浪费时间。不用我提醒你，先把腿里的毒血放干净吧。虽然我希望从没认识过这个人，但很不幸，是的。我刚才对玉天使说的都是真心话，真的。我知道你想要什么，答应你，我李某人这次一定不会死。别担心，这次真的没有骗你。徐念，你也不看看我是谁啊？我说没事，那就一定会没事的。取降真香3根白皮，狼牙草精液鼠捣，掺磁石粉贴伤处，柳絮包。无论你用什么方法，一定要把书送到纽伦堡。那里的印刷所，我带你去过一次的。这书到底有多了不起，使得这帮狠角色豁出命去骗？这本书将会开启一个世界，那会是一个更好的世界，对吗？好或是糟，留给100年之后的人去说，也不迟。糟糕，糟糕，真正糟糕！人都到哪儿去了？方才醒来不见你们，我还以为……对了，怎么只有你一个？蔡鼎忠呢？前天就死了，现在这船上能喘气的，除了我就是你。是吗？我怕是连日来饥渴交加，连脑子也开始糊涂了。2天没吃没喝，今天要是抓不来这只鸟，你也会死。无吹无噪，这等荤腥之物，要如何下咽？啊！你竟茹毛饮血！陆长风啊，陆长风，
你身上哪里还有一星半点我天朝上国的儒雅之风？水师的面子，皇上的面子，都让你丢尽了。简直是禽兽所为！喂，哎，给你留了一些，喝吧。使不得，使不得！不喝还我。《论语》有云：“食不厌精，脍不厌细，食易而竭。鱼馁而肉败不食，色恶不食，恶臭不食，湿润不食，歌不正不食，不得其将不食。”要是有酒就更好了。对不住了，我可是苏州府冯家的人，所以在我这里只有故事，没有酒。那就接着说，昨天晚上那个故事你还没说完就撑不住晕过去了。讲到哪儿了？我的脑子大概是已经饿死了。昨晚上的事，能记得的只有满天星星多得像芝麻上的烧饼。是烧饼上的芝麻。说到烧饼，你说到了那册羊皮书卷，还说那是一册能改天换地的奇书，书名你倒说过一次，太奇怪了，我记不得。想起来了，接着说，我想听。说起来，此书真可谓是天下1等1的奇书。书中所载无不光怪陆离，令人匪夷所思。莫说那是远在90年前的故事，即便是今时今日，翰林院那些老大人们也斥之为奇谈怪论，荒谬而不可考也。荒唐！若这地为圆，人如何得以安然立于其上？荒唐！若这地在转，人如何得以安然行于其上？我觉得老家伙们说的似乎也有道理。怪不得徐大人说世人蒙昧，知而能行者，万中亦难有一人。又是徐大人，到底是哪个徐大人？文渊阁大学士徐大人啊。这故事就是徐大人当年来我家做客时说与祖父听的。医仙又怎会跑到万里之外的异国他乡，又怎会和那些人在一起？你只需明白，在这个世上，天才之间总是相互吸引，他们的相遇会改变一切。这鸟还剩一条腿，你到底吃还是不吃？见你这副嘴脸，我忽然不想说了。你这种人，就算把耳朵连洗3遍，都不配听他的名字。闭嘴！怎么，说你2句便心生不满吗？我让你闭嘴！听。他们又来了！老天是要让我们送命，3天前逃过一劫，原来终究还是要还的。哎呀！别扔，老天送吃的来了。送吃的？送你一对挽联。这些飞鱼如此疯狂，也是为了逃命。我只恨自己不是飞鱼，少生了双翅。书名乃是《论天体的运行》，故事中的人名叫李药师。此时此刻，你说这些做什么？冯梦农立志追随家祖，做天下第1的书家，即便是此刻死了，也要把故事说完。
我忽然开始欣赏你了。留着你的故事，等活下来，我请你边喝边说。苍天在上，今日想必是活不成了。你尚未听完我的故事，岂非终身憾事？所以，我还不想死。你尚未听完我的故事，岂非终身憾事？所以，我还不想死。那是什么？来时听闻南洋海中多怪，此言看来不虚。左舵3，火门全开！开火！妈呀！老子在海上一辈子，从没见过还能这样的。怕不就是海螺吗？轰了他！开火！开火！开火！快开火！开火！开火！水师兄弟，莫要挡自己人！快点！且慢，我忘了自己并不会游水。苍天在上，今日想必是活不成了。你尚未听完我的故事，岂非终身憾事？所以，我还不想死。我也不想。阁下不妨教我，此情此景要如何才能做到不死？请赐教。死马当活马医，我试一下。要怎样试？
好身手，怪不得年纪轻轻却能坐上水师千总之位。下不会有水啊！杀千刀的，百无一用是书生。恩公，在下这条命就交给你了。好恩公，好生了得，受我一拜。黑火文章，很好。昨晚上刚听过你们的故事，今天就碰上了。请。鱼儿啊，莫要急，很快便能尝到中土书生的滋味了。许大人，身为医生，为何要偷盗死囚的尸体？当然是用来解剖，为了解人的身体每一处骨骼、每一根血管、每一条神经。听起来甚为合理，可是为何要用偷的？他们说神创造了人，解剖人体便是对造物主的亵渎。他们说要把所有毒神的人都变成尸体。哦，这位医生还真是勇气可嘉。主啊！这又是身在何方？原来此处便是那西天极乐净土。救我的莫不是净坛使者？净坛啊，不对，敢问姑娘，敢问姑娘是何方神圣？敢问姑娘可是在下的救命恩人？
敢问姑娘，此地又是何地呢？身在异乡为异客，伶仃洋里探伶仃。凤梦农天涯飘零，身边连个能说话的人都没有。陆兄为了救我，此时也不知葬身在何地了。看你的样子，你是中华人是吧？我喜欢你们，那就用你们的话来聊天好了。姑娘原来会说话，冯某这边安心许多。敢问姑娘先前为何对在下不理不睬？我方才还心想，你这个人的长相怎么会那样模糊不清的？原来是忘了自己还带着水底盔。人孰能无过？这也怪不得姑娘，要怪只怪在下心急失了礼数，竟在生人面前落下男儿泪来。唉，你这人说话好有意思，好听又好笑的。只是这水底盔又是何物？带着它在水底行走，不用出水换气。这盔并不算大，内含之气如何够用？奇哉怪哉！就是这些酸钠石了，放上一些在盔里，遇水就能生出气来。世上竟有这等好物，妙哉！诶，这是……在这个世上，天才之间总是相互吸引，他们的相遇会改变一切。如此说来，古拜里、徐念、维萨里那些人也都是天才吗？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的名字：天宫。天宫。又是天宫。你刚才说什么？啊，我说又是天宫。姑娘，这是何意？对不住了。真的是非常对不起你了，我也不想这样粗鲁的。他们说中华的女孩子都特别温柔，不会随便动粗，让我好好学学呢。哎，可是这都是先生的意思。先生，敢问是哪位先生？宋先生对我说，要是遇见自中途而来的人，只要那人问起天宫的事，让我千万小心，最好赶紧跑掉。既如此，姑娘赶紧跑掉就好，偏要摔我作甚。宋先生又说，要是那个人实在弱得不像话，就让我直接把他抓住好了。这……我知道你现在一定很不开心的，我能理解这种感受。多谢姑娘理解在下的感受。不客气。敢问姑娘，接下来要如何处置在下？无需多问，此物想必亦是天宫无疑了。这是风流马，先生前年送我的礼物，是不是好玩得很？好玩。对不住，是在下失礼了。没
没事没事。姑娘如此匆忙赶路，想必是带我去见那宋先生了。没错，先生说逮住了人就送到他那里去，他会亲自处置的。希望这位宋先生是个斯文人，莫要像眼前这位姑娘一般粗鲁。你说什么？啊，我是说这风流马日行千里，想必就快见到宋先生了。哪有那么快？这座岛可大着呢。风流马只在沙地上行走，接下来我们要……哦，对了，你怕不怕高？怕高？什么意思啊？是有多高？天宫，这是火烧鱼，先生去年送我的礼物，好玩吗？好，忍住啊，一定别弄脏了我的宝贝。天宫，巴纳威高山水田，足够养活几十万人，岛上没有人不感激先生呢。我现在越来越想见见这位宋先生了。就快到了，过前面那座山，我们要降落了。这里就是万国了。世上竟有这样的地方，在下有很多问题，那你就问呗，却又不知从何问起。第一次来的都像你这样。快看，那边第4区红色的小楼就是你们的中华商会，旁边过去一条街是扶桑人的神社，那之后是朝鲜人的泡菜作坊。再看那边，与字区最高的那个，那是小佛朗基人的大教堂。哎，那边那个是英吉利亚人的钟楼。快看快看，冒烟的那个宫殿，天主人正拜他们的神呢。他们神太多了，我一直搞不清楚谁是谁。下面我们正飞过去的是黄字区，这是我最喜欢的地方。你喜欢吃吗？那你一定会爱上这里，这里可是万国美食街呢。我有个天竺来的好兄弟，总说什么一叶一菩提，一花一世界。要我说，这里就是一城一世界，你说对吗？万国一城，一城一世界。收火，收风，收宿，收拾心情。这里是天字区，也是天宫的所在。我们准备降落了。这哪里是天宫，分明是天宫才对。这些叔叔阿姨呀，不管有名没名的，宋先生说，他们几乎每一个都是当世一流的学者。巨匠、画师、乐师、诗人、哲人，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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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看他们就是一群喜欢吃喝玩乐、疯疯癫癫的怪人而已。没错啊，我们这里的人就是爱吃、爱喝、爱玩、爱闹。你不喜欢这样吗？我好喜欢。不好。跳，我接着你。哦。
大赤、拉吉，你又闯祸了。侠客严禁你天黑后回来，你一个人玩得开心，倒霉的可是我们。你知道人家多担心你吗？你的病那么重，自己还不小心，我再也不要为你掉一滴眼泪了。好了好了，我保证不会有下次了。哼哼，你上次也是这么说的。我为了给你赎这块玉，可是连着在珊瑚海里泡了半个月呢，直到昨天才总算捞够了本儿。你呀，别再去赌了，结果连妈妈留给你的东西都保不住。那些英吉利亚人啊，可会诈钱了，除了先生，谁都玩不过他们。哎，你说在黄泥海里看到了白金群，那些孟买老乡们都笑话你吹牛。给，把这枚白金幼崽掉的乳牙给他们看看，只有白金群里面才会有小白金。这下他们就没话说了。我们拉吉从不吹牛，最靠得住了。喂，跟上啊！小心一会儿有浪过来把你卷走了。哦。这人的样子怎么感觉有点眼熟？我是不是在祖父讲的哪段故事里听过？这是李药师啊，先生最尊敬的大前辈。是李药师。在下觉得，终于就要见到那位宋先生了，然否？欢迎来到海角阁。别靠近，先生正在试验。是什么验？火！快灭火！这可全都是书啊！跟上，跟上！哦。姓宋的，你就是个废物，难怪当年救不了药师。先生，我又带了个人回来，您看看要怎么办吧。3天前海上的事我都知道了，统领水师船队的是东厂番子，把他交给侠客去审吧。是生是死，看你自己的造化了，好吗？年纪轻轻偏要做东厂的走狗，哼！
不是的。方才交代的事都听明白了吗？都听明白了。重复一遍书的名字。书的名字是《论天体的运行》。长风，爷爷先走了。等等我，爷爷！哼，每次都把我一个人留在家，我生气了。我讨厌爷爷。爷爷！长生，长生！干嘛？唱歌的是什么人？他为什么一直唱？这房子盖得不错，就是湿气略重。陆千总，别来无恙。什么人，胆敢犯我天朝水师？别唱了，不想死的，给我转过身来。没有用的，他们没有任何人类的感觉，包括疼痛与恐惧。曹公公，我一直在等你。长公信，辟邪扳指。长公说的那个人，就是你。幸会，我是米迦勒。我很好，看起来公公的气色也不错。人交了新朋友，气色自然会好起来。那我现在的样子一定很难看，毕竟死了那么多旧兄弟。陆千总是在怨我与敌为友吗？素闻公公深明大义，耿直不屈，想必是有不得已的苦衷。当日交代千总的事，可还记得？重复一遍书的名字。论天体的运行。公公，你只需把书册交给我，
其他的不需要知道。可是我真的想知道原因。论天体的运行，出书已近100年，大人为何？确切的说是90年。何不去买它一本？我要的是原本，古拜里亲手所书之物。原本现在何处？吕宋，天宫。天宫，天宫，原来如此。这样一切都说得通了。大人早知下官此行的目的是缉拿天宫宋先醒归案，想来大人亦早知天宫和家族过从甚密。天底下没有东厂不知道的事，这正是找你来办此事的原因所在。既是姑苏冯家的后人，方才错怪你了。怪只怪学生未能及时表明身份。姑娘在看什么？我在想，幸好你不是东厂的人。我听说他们都少一样，哎呀，是什么来着？不一样，不一样，我和他们不一样。那你的姑苏冯家又是什么？是很厉害的意思吗？家族乃是天下第一书家。姑娘一定听过这3言2拍的名头吧？没听过，那些都是什么东西？罢了罢了，都怨我没来由的和你这种人聊读书人的事。哼哼，别小看人，先生也是爱书之人。你看这里到处都是书，我多少也是懂一点的。此地藏书包罗万象，有许多梦农我也是闻所未闻。怕不是要把全天下的书都收齐了吧？我上次翻了翻先生案上的一册书卷，见一个姓氏不停出现，还问先生能不能用来做我的中华名字呢？哦，什么好姓氏？西门。这西门这2个字是不是又好看，读起来又响亮？子曰非礼勿视，这等书姑娘还是少看为妙。子曰是孔夫子吧？嗯。听说你们那里的人厉害的名字后面都会带一个子，我要是用西门做名字，以后是不是也可以叫做西门子？米娅，带冯小友去水屋歇息，不要在这里吵我。又嫌我吵，那我走了，您自己小心，别再把轮椅给点着了。我们走了，去给你找身衣裳，再找张床。这么说，那个传言似乎是真的。哦，徐念在论天体的运行原本中留下的秘密。我果然没看错人，这些年你一直在查天宫，而且收获颇丰。公公可放心，为了爷爷和妹妹，陆长风可以变成这世上最穷凶极恶之人。你说到了那册羊皮书卷，还说那是一册能改天换地的奇书。接着说，我想听。下官尚有一事不明。你的问题自会有人解释。攻击你们的船队原因很简单，我们不需要无能的伙伴，而你已经很好的证明了自己。这年头，连西洋人的中土官话都说得如此之好。这么说，我们现在是伙伴了？你还没有证明配得上和我握手。握手是什么意思？这是让你们先把行头还给我，伙伴。最近掉进海里次数太多，连做梦都是在海底。天亮啦，起床啦！
快把衣服穿上！你这个样子，我怎么带你去黄字区啊？黄字区？快呀，上船！在这里，不管你是哪国人，都可以找到自己家乡的食物和酒，还有一些奇珍美味，是你在万国之外任何地方都见不到的。我现在不要见什么奇珍美味，只想回到家乡去吃一些早就吃腻的食物和酒。可怜的人，你还不知道这个世界到底有多好吃呢。世界能吃吗？当然，想吃的人多着呢。听闻小弗朗基人已经吃下了半个世界，这回连吕宋也不放过吗？美洲的黄金、白银、红木，欧洲的枪炮艺术品，南洋的香料宝石，中华的丝绸、茶叶、瓷器，这个星球上最大的市场就在吕宋。我朝本银矿匮乏，现如今竟能以白银为本。倒是多亏了贵国在波西托的银矿山。从南美挖出来的矿石，70%以上都换作了你们的茶叶瓷器，足不出户却坐拥天下的白银。贵国人真会做生意。人会背叛，钱不会。世上唯一比白银更靠得住的，只有黄金。父亲说世界是块水果蛋糕，而吕宋就是上面最诱人的那颗樱桃。我最喜欢吃的恰巧也是樱桃。蛋糕？那是什么？我最爱吃的是蛋，蒸的、炒的、煮的、腌的都喜欢。接下来这个蛋的做法，你一定会比喜欢更喜欢，天天吃都吃不腻。我不信，吕宋不过番外小岛，能有什么比我天朝上国？番式炒蛋，2位请慢用。太好吃了！这是美洲原产的番式。番式，原来这便是番式。在下曾在《群芳谱》中读过，一名6月氏，高4、5尺，神宗年间传入中土，叶如艾，花似流，副座驾最堪观。先前只听闻闽中和香山有人将其养在院中，以作观赏之用，未曾想竟然如此美味。是不是天天吃都不会腻呀？决然不会。接下来还有更美味的。还有比这番式更美味。番椒炒肉，2位请慢用。啊，实在是太好吃了！这美洲原产的番椒，你是不是也从书里读到过？当然，此物亦是神宗年间方始传入本朝，江南少见。味道呢？入口舌尖痛热，却有一股无形之力直入脑髓，叫人通体舒泰，不忍停快啊！等梦农回去，必然大力推广此物，定能开创神州十界一派新气象。姑娘笑什么？可是在下失态了。我笑是因为觉得你这个人很好笑啊。见笑了。我就是喜欢和好笑的人在一起。虽然先生说等下个月南方英歌地的季风来，你就可以回去了。可我真的想你能多住些10日啊。惭愧，我2人相识只不过1日，姑娘会不会太容易相信生人了？你这话和先生一样。然也。不怕，在万国只要有先生和侠客叔叔在，谁也不能欺负我。侠客？侠客叔叔，
万国第一剑客。昨晚上先生本要把你交给侠客叔叔去审的，要是那样你就惨了。剑客什么的必定与我八字不合，还是少见为妙。又有人醉酒闹事吗？练拳不练功，到老一场空。长得高有用吗？所以我应该想办法接近天宫，接近宋先行。你和他都是本朝子民，这里还有人比你更合适的吗？公公不也是？哦，抱歉，我忘了公公的身份。本朝子民可没几个喜欢和东厂打交道的。我等一心为圣上办事，对上不对下。贱民们喜欢与否，很重要吗？不愧是东厂掌刑千户曹公公，下官佩服。闲话少说，你只需记得自己该做什么便是。这个人看起来不怎么聪明，他真的可以吗？这个人是本朝有史以来最年轻的水师千总，多少还有些本事的。公公错爱了，下官定不辱使命。如此甚好，只希望公公也莫要忘了答应陆某的事便好。事成之后，宋先行交由你处置。抱歉，我觉得诸位太吵了，所以想请你冷静一下。不要看这个惊人！吓人了！又有人醉酒闹事吗？练拳不练功，到老一场空。长得高有用吗？哎，你们认识？似是故人来，也是东厂的。为什么要说也？快让你这位故人别闹了！这里的大厨是我朋友，和我一样不好惹得很。要是再惊动了侠客叔叔，那就更完蛋了。又是侠客？侠客？他是什么人？宋先行最好的兄弟，万国最强的剑客。他代表着万国的秩序，只要你闹得足够大，自然就会见到他了。所以公公让我去惹的人是万国最强的剑客，还真看得起下官。要么得到他的赏识，接近天宫，要么死在他手上。如果是后者，说明你只是个没有价值的人，我们自然也不会觉得可惜。
我觉得姑娘虽然将我朝官话的腔调学得饥渴乱真，却终究不能掌握精髓。中华乃礼仪之邦，说话留3分，日后好相见。面子总是要给足对方的。我只学习对自己有用的东西。唉，小弗朗基终究只是藩邦小国。你看，那边是小德月楼，这又是这下可又啥家？你打烂我店里的东西，更重要的是，打伤了我的客人。德师傅，今天的菜很好吃。米娅小姐光顾本店是我的荣幸。是陆兄。没想到我们还能见面，你的命真硬。惭愧惭愧。你面前这位是我朋友的朋友，别打得太狠喽。请原谅我不能答应小姐，我所有的风度只留给年轻的女士们。除此之外，没请教。德雷克，万国城里中华菜馆28家，小德月楼排第3，绝对不一般。而这里的掌勺大厨就是我。掌勺大厨，就你？是我，一个英吉利亚人。幸好我刚才只点了酒。那是你的损失。说到损失，这笔账我们怎么算？算什么算？我这个人不喜欢算数。看你的样子，也不像是个喜欢用脑子的人。跑堂呢？在呀。我的宝贝呢？在呀。请。快装碎发枪机。你的家伙样子虽别致，原来的底子却是欧罗巴人水师专用。做菜用火，教你做人用火铳。慢着，在下觉得这很不公平。你有火铳，陆兄却是赤手空拳。在万国，这很公平。每个人都必须对自己的行为负责。他来搞事，我负责搞定他，用我的方法。别急，我为陆兄找把铳来。诸位，谁有火铳，可否借在下一用？动作快点儿，我这人什么都有，就是没什么耐心。德兄稍安勿躁，公平决斗方是君子所为。我看起来像君子吗？君子的意思你能明白吗？我猜是 gentleman。 你这人菜做的乱七八糟，说话也颠三倒四。你刚才说什么？说话颠三倒四。在这之前，菜做的乱七八糟。有种你再说一遍。东坡肉这道菜糖是着色用的，不是吃的。青江菜火候不够，显然油温太低。肉太甜，菜太生。英吉利亚人做菜就是个笑话。说得好，给我死！唉，上次也有个人不知死活笑话德师傅的手艺，后来我在万国再也没见过他。这家伙果然不像君子。跑堂的，在呀。该我了。五虎断门刀法，湖广一带卫所教习所用。传授你刀法的是我朝将官吗？在万国，我有很多师傅，可以说全世界都是我师傅。我不关心这是什么刀法，能砍瓜切菜，顺便砍翻你就行。邯郸学步，东施效颦。来，让你见识一下真正的中华功夫。现在是营业时间，
我可没什么功夫和你玩，请你先去死一下，别打扰我客人用餐，谢谢。新手入白刃，单刀直入。拖刀式。不是对你说，泡汤的还没好，早就好了。那还不给？很久没见德师傅耍刀砍人，想欣赏一下。Idiot， 没见我快不行了吗？唉，给。再来啊！我觉得这样似乎不是最公平。哼，你到我店里捣乱，还想要公平？说的也是。陆兄，接着。谢了，书生。不谢，二位点到即止啊！点到即止。点到即止什么意思？我听不懂。点到即止就是打到有人倒下为止。我也不知这臭你没装弹啊！梦龙只是一介读书人，阁下才是本朝金钟翘楚，开火之前也不检查一下的。打得不错，给我死！百无一用是书生。侠客叔叔，这位就是侠客。侠客，这是我的地盘，你别管。他是我的客人，我要让他吃不了兜着走。你的客人我本不管，现在的问题是，你们两个快把这条街都打烂了。我先把他的事办了，回头再来找你算算这笔账。没问题，先解决这家伙。这里邻居们的损失我负责。今天这里的一切损失因你而起，你怎么说？有人说你是万国第一剑客。我是。为什么是你？像你这样装腔作势的家伙，等回到京城要多少有多少。这很容易，你去找把剑，我亲手告诉你为什么。我等的就是你和你这句话。喂，把你的家伙给我使一下。什么？这是我的？你这人看起来挺气派，原来这么小气。这又不是剑。只要是带刃的东西，对我来说都一样。舞刀弄剑这种事，我比吃饭还拿手。我好像还在生你的气哦。所以你更要支持我。万一我被打死了，你就永远没机会亲自来教我做人了。那边那位第一剑客，亮剑吧。不用。那你要用什么？3招之内能逼出我手上包裹内的剑，便算你胜。这里的一切损失一笔勾销。不必，我打烂的东西我都赔，钱财身外物，更何况我有很多钱。
你想要什么？我想要见一个人。我明白了，可以。你不问我想见谁？在万国，如果你只想见一个人，那就一定是他。跟你说话，心情不知道为什么变得很好。交个朋友吧。第一招来了。第二招。成功了！太天真。你。还是侠客叔叔厉害。何为万国第一剑客，竟然出火铳？是我大意了。谁说剑客就不能使铳的？这很万国。刚才过了2招，还剩1招，先存着改天再用。只要打不死，我就还没有输。你想要什么？我想要见一个人。起来，带你去见他。快上，快！我们全开，全开！原弹射击！锁敌！所有人锁敌！今天这么安静，守夜人呢？人呢？都死光了！
起。自由射击！全灭了。昨晚从济州岛哨站开始，至今日中午之前，10个外围哨站遭到袭击，负责守卫的商会联合佣兵队全灭。一般的小型舰队可没那么容易攻破西边的济州岛。第8队的弟兄没有一个能活着回来。目前情况未明，只能推测是碰上了小弗朗基人的主力舰队。发什么呆呢？莫非你认识他？李药师的大名，天下又有几个不知？李药师驾鹤西归，距今已40载，却并无画像流传民间，为何你单单看个样子便知是他？
这个人是谁？为什么你总是对着他练飞刀，还每次都插同一个地方？对这个人，我的飞刀一共出手了7317次，每一次都是直取其心。厉害。想学吗？嗯。也是时候教你一些本事了。这个人虽然早已死了，他的弟子却还留在世上。他的弟子是什么人？我曾经上过那艘怪船的事，有没有对人提起过？尚未曾提起。很好，先不要对任何人说。这是为何？别问原因，先答应我。我曾救过你的命，以你的实力，以后应该还会有需要我来救你的时候，所以先答应我。好吧，恩公。宋先生就在这座海角阁里。带你见他的理由和今早袭击小森林的人有关。今日凌晨，商会佣兵团第11队全灭。你的脚步很轻。现场还有30名小弗朗基人的尸体。你练得像是中华功夫。我也是，我用拳头的少林伏虎罗汉拳。这些小弗朗基人死得很蹊跷。我的拳头练得很硬，刀枪不入。为什么你的话这么多？因为我想让你分心。罗汉拳！小弗朗基人身上的剑伤蹊跷，万国没有人是这样的剑法。我杀人的样子不喜欢被活人看见，所以你该死。想必你已经料到了杀人者的身份，所以我们找到了你。东厂掌刑千户曹锦行，我没猜错。我受命于他。所受何命？缉拿天宫逆贼宋先行。他就在海角阁，请。打扰了。爷爷！爷爷！就在刚才，我安插在天宫的眼线发来消息。安插在天宫的眼线，什么人？有些事你不需要知道。行，吴总兵不说也罢。反正天底下没有东厂查不出的人，问不出的事。天底下，从亚欧再到美洲，小弗朗基的土地遍及全球，贵国的天只怕是连我们的30%都不到。普天之下莫非王土。
这道理姑娘想必也是不会明白的。夏虫语兵，多说无益。你我为厂公办事，各自尽心尽力便好。姑娘方才想通报本官的是什么消息？陆长风已进入海角阁。这只是第一步。没错，宋先醒这个人虽然看起来又颠又痴，脑子却比任何人都要清醒。骗过他不容易，所以我竟然有点期待那位陆千总的表现。的确值得期待。他家学渊源颇深，自幼天赋过人，乃是神宗、熹宗两朝神机营坚强武臣陆象天之孙，更是我朝200余年来最年轻的水师千总。世家子弟，少年得志，怪不得这个人的性格令人觉得讨厌。这个人的性格会让宋先醒觉得更讨厌。当年的王工厂爆炸案让他失去了世上仅存的2名亲人，他绝不会对自己的仇人宽容。复仇嘛，我讨厌在工作中掺杂个人情感，我喜欢为我做事的人绝对冷静，没有感情。无需多虑，作为棋子，他只是一部娴手，做试探之用。能成自然是好，即便不成，也不会影响大局。东厂来的人果然都一样。当然，我并不是指你们的身体。欧罗巴人当真是爱说笑。哎，这是洗衣车，我刚做的。先生，这个很棒啊！我知道。这个用来给衙门审案打板子也不错呀，犯人们一定吃不消。举一反三，冯家的后人果然不错。献丑献丑。听说你是来拿我的，奉命行事。你觉得呢？我在来万国的路上见过这样的水车。巴纳威高山梯田，我在吕宋的前3年一直在建设这些高山，那段日子可是不轻松。所幸成了，终于有地方可以种我喜欢的豆子。这些豆子很娇气，一定要种在条件合适的山上才有滋味。多亏了先生，吕宋的人不用再挨饿了。也多亏了天公建这座万国之城，才没有让小弗朗基人独霸吕宋。所以你对吕宋有恩？好像是的，虽然施恩并非我本意。什么才是你的本意？知道哥伦布吗？小时候似乎听家里人提到过这个名字。一个热那亚人，小弗朗基国王给了他传河人，他给了国王和全世界一片新大陆。这买卖倒也不亏。可国王起初真正想得到的，并不是那片大陆。国王想要哪里？知道麦哲伦吗？似乎略有耳闻。一个大弗朗基人，小弗朗基国王给了他传河人，他给了国王和所有人一个新世界。他竟绕了我们脚下这个星球一圈，证明他真的是远的。不追随任何人的背影，去到谁也去不了的远方。我喜欢这样的人，有机会想请他喝一杯。没机会了，他最后死在了国王最想要的地方。哪儿？吕宋，被当地人打死的。哦，可惜了。国王可没时间可惜。
吕宋连接着天竺的黄金宝石、婆罗洲香料群岛、中华的茶和瓷器，欧罗巴人舍生忘死、远涉重洋追寻的一切，都可以在这里得到。而用来交换的产自新大陆的白银，也正是本朝急需的东西。有了银子，当今天子的皇位才坐得安稳。怪不得小弗朗基人会对吕宋用兵。你理解得很快。小弗朗基人打死了本地的苏禄苏丹国王，建设了马尼拉城，垄断了吕宋的世界贸易。既是世界贸易，就没人反抗吗？小弗朗基人的帝国空前庞大，在他们的国土上，太阳永不落下。所有人的反抗都失败了，直到7年前天宫来到了这里。熹宗6年，京师公布王工厂火药库爆炸案，天宫被放逐，却到了吕宋。从100多年前莱昂纳多与守仁先生2位先贤创立天宫伊始，天宫子弟本就遍布世界，不必拘泥于一城一国。说得好。你还没有回答我第一个问题。我建立万国的本意？是的，我想听。在这里，每个人凭本事吃饭、赚钱享乐，或者像我一样做点学问。没有人可以凭借武力强大或人多势众，就享有超越别人的权利，甚至是对别人生杀予夺的权利。我们建了这座城，万国，诚如其名。无论你来自世界的哪个角落，无论你代表的是1个人，还是10万人、100万人、1000万人，万国都一视同仁。以人之名，以人之名。最后一个问题，请说。既知我奉命来此拿你，却为何对我有问必答？万国和小弗朗基人的战争并没有结束，从昨晚到今天，我们损失了10座外围哨站，这是新一轮的攻势，而且似乎比以往都要强烈。所以你们需要我。陆千总乃我朝军中翘楚，精通水战，我们需要你。所以你需要我认同万国？我相信你会的，因为你是陆长风。我知道没有什么可以瞒过你。似乎你也并未打算瞒我。小的时候，一直有一个愿望，长大后要成为像爷爷那样的人，成为天宫。啊？现在呢？爷爷死了，妹妹生死不知，所以现在我只想知道真相。熹宗6年，灾变前1月，鬼车鸟滞留京城观象台，昼夜哀叫。灾变前3天，东北角上有云气四起，又似关刀。当日，工部王工厂火药库震声如雷，霹雳不绝，天崩地塌，烟如灵芝，昏黑如夜，万事平沉。东自顺城门大街，北至刑部街，长3-4里，周围13里房舍尽碎，尽为齑粉。爆炸猛发之时，先帝正在乾清宫用早膳，突然大殿震动，先帝扔下饭碗，起身直奔交泰殿。不满周岁的皇太子在宫中被砸死。真是天宫做的？此案由东厂经手彻查数月，证据确凿，当是天宫无疑。真相，你确定自己想知道吗？当然。
的确是我杀了陆向天。我希望你能有一个足够合理的解释。之所以杀他，因为点燃工部局王工厂火药库的人，便是他。又是利维坦马车做的，他们究竟是些什么人？在旧时代，他们是异端裁判所审判骑士团。异端裁判所，铲除异己之所吗？天堂的看门狗，他们要做的事很简单，把所有对神提出质疑的人一个不留都变成死人。说起来和东厂，吴总兵想说什么？东厂的威名远播四海，远乡僻壤见先依怒马做京师愚者，转向必逆，管住舌头才能活得长久。我虽然从未去过贵国，却也知道一些在你们那儿生存必备的常识。知道的足够多了。我有一位很好的老师，天底下似乎没有他不知道的事。哦，能做吴总兵的师长，想必亦是一位奇才。无论头脑还是身体，用你们的话说就是论文论武，他的实力都远在天宫宋先醒之上。神奇谱前篇已经在我手上了，恭喜了。库里的雷药全炸了，真正在东方最好的火器师、铸造师也都死了。接下来是你，舍得杀我吗？杀了你，也许就再也得不到神器谱后篇，的确是一件非常可惜的事。只不过，徐念留下的《论天体的运行》原本，你们已研究了许多年，不是仍然毫无进展吗？不如将原本还给我。既然当年李药师可以从原本中破解出神器谱前篇的秘密，相信我也一样可以找出后篇，以及徐念的下落。如果他还活着的话。
药师教会我许多道理，最重要的一条是：岂能尽如人意，但求无愧我心。既然如此，我最好选择在此时此地杀了你，以绝后患。你的才能并不在李药师之下，却无法为我所用。这是今天第2件让我觉得可惜的事。不必可惜。你的祖父陆向天，父亲陆东壁父子2代皆为神机营将官，亦是天公。陆向天当年曾追随辽东铁骑李总兵远征朝鲜，平定倭乱，立下战功，亦在战场上对我有救命之恩。你父陆东壁资质过人，是天宫最为器重的火器大师。可惜东壁兄夫妇2人在试验雷药时发生了意外，此后向天前辈独自抚育你兄妹2人，只是他渐渐像是换了人，不但迁怒于天宫，更视我为敌，仿佛是我和天宫害死了他的儿子。7年前的那个早晨，身为神机营坚强武臣的他，利用职务之便进入工部局王工厂火药库，点燃雷药，酿成惨剧。现在想来，他是被米迦勒利用丧子之痛控住了心智。才会身不由己，任人摆布。只有足可致命的伤痛，方能冲破米迦勒的精神控制。即便是在生命最后的时刻，你的祖父已不愿辱没天宫之名，岂能尽如人意，但求无愧我心。米迦勒最后只得到了9章中的最后1章《逍遥游》，并据此造出了连天宫都无法完成的海中神器。王工厂爆炸案之后，天宫不得不远离故土，这样东西一直留在身边纪念陆前辈。现在是时候交给你了。乔派手乱点鸳鸯谱，杜十娘怒沉百宝箱。他这么久没上来，是不是已经死了？他看起来倒不像是你这种会把自己淹死的人。
什么人？自己人。嗯。陆长风，万国商会联合佣兵团第13队代理队长。从今天起，由我对诸位的性命负责。不愧是神器谱中之物。徐氏神器谱前篇共9章。40年前的倭乱中，驻李左使大破扶桑水师的铁甲龟船，便是9章中的第1章。明良海战，陆良海战，龟船以一当百的传说，我从小便听爷爷讲过。陆向天前辈当年可是立下了赫赫战功，还有我的恩师，那是他最后的。说呀，我想听。可我不想说。我绝少对人提起李药师，今天算是破例了。那说回神器谱的事吧，我还是想听。神器谱前篇中的9样神器各有精妙不同，而以当年天宫之力，亦只能制出其中4种。只可惜，7年前王工厂这一炸，不但损失了神器谱，还有我们最顶尖的火器与铸造大师。所幸来到吕宋之后，天宫的匠人们凭技艺与悟性，将这4件神器复原得有模有样。虽比不过原书所载之精妙，倒也可堪一用。且让学生来猜上一猜，这4件神器，莫非是铁甲龟船、风流马、火烧鱼和红莲将军。宋先行能守住万国，想必就是靠的这个了。等吕宋的事了结，本官倒也想去小浮浪矶游历一番。我想那一天已经不远了。插在天宫的眼线传来消息，陆长风已取得宋先行的信任。要骗过宋先行这样的人，只有一位真话。他一定以为解释干净当年王工厂的误会，便能得到陆长风这员干将。是你？究竟是不是我？当你见到陆长生时，不妨亲自问他。他在哪里？我会告诉你他在哪儿的。作为交换条件，你需要把论天体的运行原本交到我手上。我说过，为了家人，陆长风可以变成世上最恶之人。先收定金。
这男孩的血不对，没有用了。救你的是什么人？不知道。我那天应该是晕过去了，再睁开眼，已身在神机营总堂。不是神机营救的？不是，他们对我的出现也是莫名所以。不过那里都是爷爷的老部下，所以我不愁没人管。各家叔叔们你一口我一口，把我喂到这么大。把你喂到这么大，一定很辛苦。你说什么？啊，我是说，那你应该入神机营啊，怎么去了水师？神机营？我不能用火铳，入不了。不能用火铳？爷爷讨厌火铳，不准我用。你爷爷不是神机营的坚强武臣吗？还打赢过扶桑人的15万大军，竟然讨厌火铳。我父母在试验新火药时发生了意外，连尸首都捡不回来。爷爷恨上了所有与火药相关的东西。以前他在的时候，我还会偷偷溜去神机营玩玩火铳。后来他不在了，我反而变得听话了。我懂，你在这世上唯一的亲人，他叫长生，对吧？陆长生，长生不老的长生。我会帮你一起找到他的。你当时那样死命的咬住长生，不怕他痛吗？越痛越好。嗯，咬得越重，留下的伤疤就越醒目。和怕他痛比起来，我更怕以后再也找不到他。这皮不是……再来一个。没想到这世间竟有如此美味。它叫什么？这东西是小弗朗基人从新大陆带到吕宋来的，你们的人叫它番薯或是地瓜什么的。地瓜，甜美如瓜，又有大地五谷之气。相较番薯，学生更喜欢这个名字。此物有6益8利，共同五谷，最大好处是随灾随活，不惧虫害。如此好物，用在旱涝虫灾频发之地，岂非济世良方？学生在苏州之时，听闻黄河北岸连年大旱，麦粮颗粒无收，陕北晋中一带流民遍野，更有揭竿而起者。若是能引种这地瓜回去，小弗朗基人虽严禁此物运出吕宋，却也难不住天宫。有回中土的海商将薯藤缠在缆绳之上，涂满海泥，瞒天过海。现下闽中一带已经开始种植。如此甚好，待学生回城之时，也要带上他几尺瓜藤。强悍盛唐南北宋，千年来虽历经诸多盛世，而以华夏之地大物博，人口却从未能上万万之数，此事为何？民以食为天，然五谷栽种不易，历朝百姓皆为时所困。天宫在吕宋兴修水利、开山屯田，又岂止是为吕宋一岛？番麦、番薯、荷兰薯这些源自新大陆的食物，随灾随活，旱涝可收。若能培植出适合江淮、黄河两岸的良种，定可救万民于饥荒。莫说万万之数，便是4万万、10万万人，亦甚可期。到那时，方是历朝历代亘古未有之太平盛世。盛世之道，先生教我。宋某当下并无收弟子之意。此间行之迷宫藏书100万，古今中外无所不有，你不妨先自行了解一下。学生生来最喜读书，如此甚好。书生呢？怎么整天活不见人，死不见尸？他呀，从早到晚，再从晚到早都泡在先生那里，就连觉也不见回来睡。这2个人都不太正常的，可以拿书当饭吃，当被盖。我猜他一定是在看那本讲西门大官人的书。
这书这么好看啊！我下次去找先生的时候也要借来好好读上一读。我们换个话题。好的，换什么话题？比如，我的13队好歹也有几十名弟兄，为什么最近的茅厕离开这里竟有500步之遥？嘿，跟我来。蚕就是祖宗，别说这叶子沾了尘土就不能吃了，祖宗们还怕香又怕臭。掏茅厕、煎咸鱼、熬荤油、烧煤、烧炭、燃沉香、熏檀香，所有这些事情啊，全都不能有。每当这些气味来时，要赶紧烧起桑叶，用烟来抵挡，要不然呢，他们敢给你死一窝。养个虫竟然这么麻烦，换成我就拿去喂鸡算了。你们这些年轻人啊，口无遮拦。万国的贸易天下第一，丝绸的贸易又是万国第一。本朝的银子啊，有一半要靠虫儿来赚。这些虫儿吐的是丝吗？不是，那吐的都是白花花的银子。这些虫儿简直就是和银矿山一样值钱的银虫。哎呦，气死老娘了！赵大娘，对不起，我跟这个人刚认识不到3天的，我们不熟的。别过去，那可是万国独有的五色锦，他吐的丝呀，在这里500两银子只能买得到1钱。世上竟有此物，其丝坚韧不断，日光下呈斑斓五色，华美无匹，在水中却又透明无影，可做最佳之鱼线。一般蚕儿吐丝只为节俭羽化，随之产卵而亡。而那五色锦却无需节俭羽化即可吐丝，每3月吐丝1钱，经6年方才羽化，和一般的蚕相比，简直就是不死之身。这本开物上说，五色锦是以家蚕、风蚕、栗蚕、天蚕、琥珀蚕等反复杂交培植繁育而成，却不知是何道理。你我既投缘，今日便与你说一些道理，一些你在四书五经中不曾见过的道理。学生正求之不得，洗耳恭听。你可曾听过遗传与变异之说？惭愧，学生才疏学浅。人生来大都有4肢5官，且和双亲从样貌上便能看出同宗同族，此乃遗传。而人人又生来不同，别说和双亲不尽相同，有些甚至生得相当怪异，不似人形，此乃变异。父亲大人常说，孟农性子软弱，又毫无建树，一点都不像他老人家。难道我这也是变异吗？此等情形亦可发生在不同物种之间，从而便有了生出异类的可能。那若是一位中土人士和一位吕宋人相交，诞下一儿半女，又会如何？有很大机会生出更聪明、更强健的子嗣。当真？遗传与变异会倾向于集合双亲的长处。还以骡来例证，其筋骨腕力更强韧，且抗病抗毛，生命力极其旺盛，用来拉车载物比驴马更佳，足可一使20-30年之久。好生厉害！只不过世事福祸相依，有利则必有弊。骡天生骨盆闭合，几乎不能生育，好生可惜。五色锦也是一样。不知这五色锦的祸又是什么，才能换来长生这么大的福？五色锦由5种蚕反复遗传变异而得，家蚕以桑叶为食，风蚕以樟叶、枫叶为食，栗蚕以核桃、板栗叶为食，天蚕以座叶为食，而这五色锦则是如何？以蚕为食。什么？世事福祸相依，长生的代价必然惨烈。
关于这方面的道理，以你现在的程度，再说下去，想必也是不能明白。这里有3部书册，若有兴趣，不妨一读。人体的构造、遗传与变异、移植。3部书册的作者是同一人，维萨里。维萨里，我知道这个人。无论你用什么方法，一定要把书送到纽伦堡。那里的印刷所，我带你去过一次的。徐念就在前面等着我们。等着我们的，还有审判4天使。你似乎说过，4天使不是普通的人类。他们的存在，会让你开始怀疑那些传说，并不只是传说。等这件事结束，你我也会成为传说的一部分。想过代价吗？我们的名字会一直留在世上，留在时间里，而长生的代价必然惨烈。呵。不能再靠近了！我们的空船不是小弗朗基人的对手。飞高点，带我去山顶瞧瞧。掉头，他们出来了！你率佣兵团主力去夺外围哨站，却只让我的13队策应监视。你理解的没错。这样会不会有点大材小用呢？不会，若非缺人手，你这个人我宁可不用。瞧不起我，还是信不过我？和你爷爷相熟的是宋先行，推荐你加入佣兵团的也是宋先行，不是我。显然，他比你更适合执掌万国。万国本就因他而生，而我要做的就是保护他。即便你当真是有所图而来，只要万国有我在，凭你又能怎样呢？说好的3招，你还欠我1招。我可以现在就还你。不急，我还没准备好。说到准备，就不能再多给我几艘空船吗？就这1艘能干什么？铺高峰哨站，没个5、6、7、8艘空船可攻不下来。佣兵团的空船火力本就不及小弗朗基人，所以派给你的任务仅仅只是监视与牵制。听不懂吗？我很怀疑你是怎么当上千总的。莫非水师总兵也和你爷爷很熟吗？孙子有云：“兵无常形，水无常势。”陆兄此计听来甚妙。那个孙子，净说些听起来头头是道，其实我早就明白的事。天赋资质，人人各有不同，只能说陆兄天资过人了。别夸，现在还不是时候。算上火烧鱼，我手头总共也只有2条空船，还不够。别发愁，我还能搞来2条。好兄弟，我就知道找你来管用。只要能胜，命都可以不要，面子又算什么？拼了！上次不小心打坏您的店，
对不住了，这点万国银票拿去喝茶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没什么事儿就别再来这条街了。我做人这么善良，是不是会被人瞧不起啊？答应了，我们有空船了。读书人，读书人。陆长风总说百无一用是书生，我开始明白什么意思了。不可！兵书有云：围城必却。是红色号令。不进。我上来了，照顾好你自己。哎，小心呐！无论水路还是陆路，小弗朗基人切断了所有的外围补给线路，交通与
贸易是万国的命脉，我们必须反击。6座外围守站已经收复，这是第7座。马尼拉大道是吕宋的动脉，这座深根要塞也是脉轮。敌人的主力已在此集结。识人之路，忠人之事。诸君，今日请随我一同死战。陆兄，你虽看似粗鄙，却能活用兵书道理，在下佩服。上次关照你的事没说出去吧？我曾经上过那艘怪船的事，有没有对人提起过？尚未曾提起。很好，先不要对任何人说。这是为何？别问原因，先答应我。我曾救过你的命，以你的实力，以后应该还会有需要我来救你的时候，所以先答应我。好吧，恩公。怎么才来？快！这批货说好的1人1半。侠客叔叔还不知道我们违抗命令，直接就拿下了蒲高峰。我们去给他个惊喜，让他知道自己太小看你了。有些事他的确不知道。是蜜雅，她要去哪里？她答应过天印黑就一起回万国，又骗人。唉，这丫头一点都不爱惜自己的身体，又违反先生的禁令，倒霉的可是我们。我们要赶快了，运气好的话，说不定还能看见侠客叔叔出剑呢。出个剑而已，有那么稀奇吗？侠客叔叔的剑是天宫最强铸剑师阿桑奇大师生前最后一件作品，制法相当特殊，据说只能出手7次，7次后必断。为何要做这样一把剑？先生说，是因为侠客叔叔自觉一生杀戮太多，打算退出江湖，所以只留给自己再出7剑的机会。7次之后便绝不再用剑，所以他每一次出剑都是慎之又慎，绝不轻易出手。这剑圣的境界，我是一辈子都不可能明白的了。迄今为止，出过几剑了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我是1次都没见过。再飞快点，我想看。
我和这位万国第一剑客是旧相识，不如……怎么能让老人家太操劳呢？万国的男人，我只对2个有兴趣，你算是其中之一。有些事，他的确不知道。今天的对手不止一个。月天使沙梨叶，你终于来了。Pest， 黑死病已经摧毁了这座城。就尸体上的剑伤看来，毁了这里的还有审判骑士。来了。你的腿恢复的怎么样了？无聊的男人。唉，侠客叔叔，能否满足我一个小小心愿，看一眼你的那把传说之剑？剑就在这里，来试试看吧。谢了。动手啊！果然没有令人失望。计算，他真正的目标是……那艘怪船上都是些什么人？你既上去过，总该知道一二吧？你最好什么也别问，因为我不想说。我是担心侠客。
我和侠客交过手。哦，对对对，所以你……所以我反而比较担心他的对手。啊，那就好。你与其操心别人，不如多担心一下自己。此话怎讲？曹锦行命你做的事忘了？你知道？小声点，别大惊小怪。我们两个既吃着朝廷俸禄，自然要为朝廷做点事。这是自然，只不过替东厂做事，真的是为了朝廷和百姓吗？还真被你问住了。那你就当是为了我。嗯。我需要那本书，非常需要。这，不瞒陆兄，其实我已经……哎，陆兄，你有没有觉得我们一直在向着山飞？啊！糟糕，我的病又犯了，我看不见了。什么？怎么回事？我的眼睛又看不见了。大赤、拉吉，你又闯错了。侠客严禁你天黑后回来，你一个人玩得开心，倒霉的可是我们。你知道人家多担心你吗？你的病那么重，自己还不小心。前方这么大座山也看不见。对不起。你会？我好像忘了告诉大家一件事。你是想说自己原本就会玩这个？原本并不会。不过我看过米娅怎么驾驭此船，所以我便学会了。因为宋先生说我貌似有过目不忘之才。抱歉。百无一用是书生。哎，这句话我以后不会再说。哦，听你这样说，我心中十分喜悦，却又不想露在脸上，怎么办？你已经露在脸上了。扶好米娅，我要加速了。我还是比较喜欢骑马，做人就应该脚踏实地。博闻强记，过目不忘。没想到此生还能再遇到和药师，以及我自己同样的天纵奇才。啊，是先生。学生太过专注，不知先生方才说了什么？太慢了。星之迷宫藏书百万，像你这样读，要读到什么时候？惭愧。学生才疏学浅。这些似乎都是天文学，对一般人来说，这些著作形同天书。好在梦农并非一般人，学生我在水师并非只是一名书记官而已，还身兼号传阴阳官之职，日上看风看云，夜来观星观斗。你司职阴阳官这件事我也料到了，所以不免又多生出一份期待。作何期待？徐念在论天体的运行原本中留下的秘密，我希望有人能与我一同破解。李太白说：“天生我材必有用。”你可曾想过，老天生你在这世上有何用意？
不用一直扶我了。在火烧雨里，我闭着眼都能走。这毛病我每个月天黑后都会犯上1、2次，早习惯了。只不过今年似乎渐渐变得多了起来，这个月已经是第3次了。当真是我见犹怜，年纪轻轻便有此顽疾。喂，别可怜我呀！从小到大我都不喜欢别人可怜我，而且宋先生说过，我的这个病其实就是我比别人厉害的地方。你说的是很有气势，可我为什么没听懂？因为我虽眼前一片漆黑，有时却能见到一些别人看不见的东西。你能见鬼？不是鬼，不是鬼，我也说不清，反正到时候就知道了。那你不妨看一看陆兄现在情形如何了？我正在看呢。我说过，为了家人，陆长风可以变成世上最恶之人。徐念，我们来了。我真的不能确定，你和审判骑士究竟谁更危险？在这个世界上，做恶人需要凶狠狡猾，做好人需要比恶人更凶狠、更狡猾。整条街上都是骑士的脚印，这次来的在90人以上。是他的万里长风。莱昂纳多的双突剑成像系统，在这个距离，世上不会有比万里长风更好用的武器。这就是万里长风的威力吗？长风几万里，吹渡玉门关。你竟然会念诗？我有徐念3年前送的诗集，虽然那其中我能认出的字还不到100个。我怎么不知道？不知道我认识汉字？不知道徐念送过你诗集？因为这根本不值一提。的确不值一提。现在的世道，诗不如剑，而对他来说，诗和剑都不如火药来的有趣。
敌人攻入印刷所，在这样的距离，7支香比万里长锋更好用。这一定是把非常可怕的武器。我听说审判4天使中会使用武器的，只有1个。穆勒所长。2年前，我为他治疗过那顽固的颈椎病。现在看来，我想应该是不会再复发了。我和你经历过比这更惨的场面，从未见你如此紧张，连我的笑话都变得不好笑了。我们一路走来，并未碰上麻烦，这说明他们还没有抓住许念，否则一定会让主力在这里留守。等着有人送上门来。此时此刻，他也许正四处躲避4天使的追捕，也许已经反过来杀掉了几个天使。我必须告诉你一件事，你的笑话从来就不好笑，尤其是现在。他一定会留下线索，让我能够找到他的线索。你确定，在骑士团的眼皮底下给你留张字条？快点！为什么你的动作这么慢？难道是我把你的腿接反了吗？他果然在骑士团的眼皮底下给我留了张字条。看见什么了？看见了。看见了月亮，巨大的月亮。陆兄，怎么了？你马上的人是谁？啊，侠客，他怎么了？究竟发生了什么？你知道吗？
无论黑夜还是白天，月亮始终就在那里。10年前这世上，阿桑奇大师是最强的铸剑师。这是他生前最后一件作品。这剑虽已折断，生前也该有个名字吧？江湖。剑的名字。会起这种名字的人，应该不是大师，是你。我只给自己留了7次机会。7次之后，退出江湖。退出江湖。现在告诉我，发生了什么？陆千总来的正是时候。你拿下蒲高峰的时间比我预想的要慢。我本不该去，那显然是你的激将法，也不该来。我答应了这些人要做一些事。我不知道他们许诺了你些什么，但我知道做这个决定对你来说并不容易。我来不是为你。注定将来后悔的事，最好现在就不要做。万国商会联合佣兵团13队代理队长陆长风，向东侠客，先问过我手里的刀。贵国的男人果然靠不住。陆千总可是忘了我们之间的约定，别忘了令妹。除非长生现在立刻出现在我面前，否则和近在眼前的大义比起来，我们之间的约定似乎也没那么急了。为了家人，陆长风愿做世上罪恶之人，这话也不知道是哪个说的。这话好像是我说的。为什么你可以承认得如此理直气壮？因为他是陆向天的后人。那要怎么样？岂能尽如人意，但求无愧我心。爷爷若还活着，也会这么做。有他老人家撑腰，我当然理直气壮。真会胡扯，只比嘴上功夫，贵国或许是世界第一呢。就算比手上功夫，可能也是第一呢。除非现在就让我见到长生，否则就别在我面前说废话。行，你不用兵器，我也不用。要赢就赢得你心服口服。这才像男人，够绅士。绅什么？别总说我听不懂的话，行不行？他就交给你了，那个更危险的留给我。更危险？你是指？
刀纹如星云玛瑙。我曾听天宫的铸剑大师提起过，这是世上最好的钢，大马士革钢，隐月弯刀。所以你来自星月之地，师承山中老人，你是一名阿萨星。我也很想笑，谁能想到异端裁判所的审判4天10里，竟有像你这种异端之中的异端。和阿萨星比起来，我简直虔诚的如同圣女一般。所谓异端，指的不过是那些不能为我所用的人罢了。米迦勒，隐晦。愿意牺牲一切，包括自己的性命来实现这个梦。这个梦，我不能再继续陪你做下去了。对不起。巡夜小姐，快走！儿子，别害怕。有我留在这里断后，你现在走，或许还来得及。还有一半，第一册副本就要出来了。为了印制书，你很可能会丢掉性命，值得吗？每个人都有他的使命。我在这间印刷所工作了一辈子，直到今天，直到我见到了论天体的运行，我终于明白了自己的使命。如果我们都死了，即便书印出来，也很可能没有任何人会看到。我一直都相信书和文字的力量。即便是一张纸，一个字，只要它出现在这世界上，就一定能改变些什么。我希望，不，我相信，世界会因为我而有所不同。这种感觉如此强烈，无法形容。我这一生好像就是为了今天而活。我等到了。儿子，带上拉姆先走，这是我的事，我的战斗。我答应过某人，就算牺牲一切，也要保护好论天体的运行。所以我会利用一切机会保护原本离开这里。希望你能明白。请自便，不用担心。我年轻时候可是纽伦堡春季斗士大赛第6名，想杀我，没这么容易。
为了裁判所的面子和威慑力，审判骑士从不在现场留下自己人的尸体。他果然在骑士团的眼皮底下给我留了张字条。方才进来的时候，你注意到了什么？货架上的碘盐少了一盒。盐水与雪水冰点不同，在这个温度下，掺了盐的雪会慢慢融化。尽管号称炽天使，不过我想米迦勒并不会明白这其中的道理。他是掌控人心的天才，当他们有足够的人力可供驱使时，自然也就对技术和科学失去了兴趣。可惜他遇到了天宫，只可惜一个人再如何聪明，也无法阻挡未来。这是小熊座流星雨。现在是12月底，正是时候。要观星，当然是去高处。他知道，上次我带他来纽伦堡，正逢这场流星雨。他在圣塞巴都堂，他在等我。我一直都相信书和文字的力量，即便是一张纸、一个字，只要它出现在这世界上，就一定能改变些什么。我希望，不，我相信，世界会因为我而有所不同。这一击的弧度极长，当是弯刀，且十分巨大，伤口边缘的筋肉皮肤断得异常平整，如此锋利干净的切割，只有大马士革钢才能做到。你竟未能见到对方的样子吗？我到的时候，一切都结束了。能找到侠客带回已是万幸。侠客他醒的时候告诉我一声，我很累，我要去睡上一觉。我们都一样，为了自己可以成为罪恶之人。陆兄，你的眼神好像要杀人。我到底有没有？不是，侠客现在怎样了？尚未曾苏醒。可知他何时会醒？只说不知，或许再也……陆兄，你到底有没有？没什么，是我多心了。向天前辈如此英雄气概，我相信陆兄必定也是光明磊落之人。
别在我面前提爷爷的事。对了，你来做什么？吵醒我的好梦。陆兄可是忘了我们约好的事？想起来了，求医。正是，侠客的性命，就看你我今日荒子区之行结果如何了。荒子区。我听见你的声音了，你终于醒了。我睡了很久吗？不久，1天1夜而已。怪不得好饿。宋先生说，你似乎是在精神上受了极大的刺激。陆长风，你受了什么大刺激？快告诉我吧。我愿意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长生就在这里，你要还是不要？我不要。我不要再往前走了。那就留你一个人在这里，我和陆长风先走喽。这。这个院子看着倒也幽静，不如就在此。这里住着的都是世上最奇怪的人，他们离群隐居，自在随心，不问世事，世事也别来问他们。天地玄黄，宇宙洪荒。没想到万国的荒子区竟是这样一个地方。先生说，这里远在俗世之外，对讨厌这个世界的人来说，荒子区简直就是世外桃源。世外桃源，远在俗世之外，说的我也想在这里住下来。你盯着我看做什么？你有心事瞒着我们。好了，我错了，我不该问的。反正我只要相信你绝对不会害我们的，就足够了。谁让我们是好兄弟呢？两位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放心不下你们，在下决定还是大家一起同行，相互之间也好有个照应。哎呦，还真是体贴周到啊，谢啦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我想就是这里了。徐先生，糟糕啦！你这丫头，许久未见，一来就咒我。徐先生是何方神圣？他是李药师的收山弟子，万国第一医师，活死人徐先生。活死人？活死人的意思就是他连死人都能救活。厉害！这么说，侠客有救了？也不能这么说。为何？不是连死人都能救活吗？我早已发下誓言，此生不再见宋先行。你们可以滚了。这次不一样啊！侠客叔叔要是醒不过来，谁来保护先生？他是生是死，与我何干？那万国呢？万国回来也可以吗？每个入了荒子区的人，都已将红尘俗世抛于九霄云外。莫说回的是万国，便是世间万物又如何？您就这么恨先生吗？那侠客叔叔，在下有一事未明，
此处为何遍布木牌荒谷？这些都是徐先生的病人。病人都死了？徐先生可不是寻常普通的医师，他只收一种病人。哪一种？必死之人。不是身患绝症、江湖飘零、孤单无依之人，休想得到他的诊治。所以他的病人10个里头差不多只能活半个，剩下的就都葬在这里了。啊！陆兄不可，死者为大呀！陆长风，你要疯啊！是什么人在我这里放肆？徐先生要是不立刻出手相救的话，那我就是那个杀死侠客的人。我说过你还欠我一招，但这一招不算。我说过会帮你找到长生的，你看我没有骗你，可是你却想背弃我们之间的约定。年轻人难免会犯错，所以我愿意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长生就在这里，你要还是不要？你知道吗？无论黑夜还是白天，月亮始终就在那里。侠客这一剑很重，月姑娘的样子似乎很辛苦。侠客的第二剑本可切断身体，就算是他也会死。老师，我有一个问题。为何月天使身怀自愈之力，却仍会在身上留下陆长风的齿痕？这正是我不杀陆长风的原因。他是我一直在寻找的答案。遗传和变异
是你的专长。还有解剖学，人体解剖。而且，你和玉天使交过手。没有你来帮忙，我本可以杀了那女人。腿还疼吗？好多了。所以，你的遭遇有没有告诉你，审判天使和那些古老传说之间的关联？所有传说都是现实在人眼中的折射。简单来说，我认为他们是一些进化程度不同的人。你提到了“进化”这个词。是的，进化。当年，你我和徐念三人受邀进入天宫第一藏书阁。你选择的是莱昂纳多先生的人体科学。毕竟只有3个小时的时间，于是我选择了关于进化的章节，很难懂，幸好我读完了，并且对此深信不疑。在这个时代，相信所谓进化理论的人万中无一，即便是天宫也一样。知道一个像我这样的人为何会选择学医吗？为治病救人，我是说我自己。一个像你这样的人，自然是另当别论。我讨厌病人，鄙视那些可怜的人。我学医，只因为我相信，在所有被称为科学的领域里，最有价值的是关于生命的研究。换句话说，生命科学才是最有用的。无论多么伟大的人物，哪怕是像莱昂纳多和守仁先生那样的人，若只有短短几十年的生命，又有什么用呢？我的医术虽比你高明一些，但却不认为这是最重要的事。所以你才会浪费宝贵的3个小时，去选择那样一本书。在他们统治的广大疆域之内，偶尔会出现在生物学意义上极其特殊的存在，哪怕只是千万分之一的存在。裁判所的财富和权力超过任何一位国王，就算是万万分之一，他们也有能力找到这样的人。如此说来，我们的对手还真是难得。对我来说，审判天使的身体比论天体的运行更有魅力。仔细一看，是有些魅力，和你倒也般配。你在做什么？还不快去找徐念？去找徐念，不是去送死。别偷懒，帮我一起找。哼，原来如此。多亏这间印刷所平时以药店来掩饰，也多亏了这座城里的老鼠。
虽然不认同你做人的方式，不过和你合作有时的确很愉快。我不对杀人这种事感到愉快的，只有你一个人而已。徐念正在等你。这里我来善后。我可不想乌利尔的尸体把审判骑士都引过来。必须要感谢这场及时到来的瘟疫。世人大多不知这是老鼠惹的祸，蛇鼠一窝，你的蛇和鼠生活在同样的环境，一样也是带原体。凭借多年对黑死病的研究与实验，我们发现了麻风制剂和癫痫制剂。这两种药物互相融合后，会在携带黑死病毒的爬行动物体内产生剧毒。更有趣的是，在临死之前的几十秒钟内，他们会陷入疯狂，互相攻击。而你作为他们的同类，自然也无法幸免。在那家伙的故乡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：玩火者必自焚。你记住了吗？为了超越死亡，需要先看清死亡的样子。我说过，你的尸体我会好好利用的。谢了。看来，那些传说都是真的。月亮不是还没出来吗？七之乡上次狩猎已是2年前的事，那头狼，我们吃了3天都没能吃完。不对，枪声一起，所有审判骑士都会听见。药师一定正在赶来此处，不可以开枪。好了没有？你这人好没耐心，不是刚说了，
还有一盏茶的功夫啊。闷死我了。今夜云气重，需在黑暗中静坐3盏茶功夫，待眼瞳放大，方能达到最佳观星状态。我不管，你说今夜带我来看那个什么熊座流星雨的，是小熊座。要是见不着，就罚你明年再带我来看一次。哎，我说有，就一定会有的。我该看什么方向？小熊座流星雨，自然是从小熊星座方向而来。小熊在哪儿？我教你。你这人最好为人师，我就给你这个机会。多谢。当今天球北极正是位于小熊星座勾陈1的位置，它还在继续移动，将要陆续经过仙王座、天鹅座，约在1万年后抵达织女1。你和我说1万年后的事做什么？也是，到那时，想必你和我的肉身早已不在。你只需知道，今时今日加此时此刻，小熊座的勾陈1就是我们的北极星。所以，找到北极星，就找到了小熊座。孺子可教也。是先生教得好。哪里，不过因材施教罢了。这人又开始得意了。按亮星导引之法，欲寻北极星，需先找到大熊座的那7颗星。呵呵，小熊、大熊，古人为什么要起如此可笑的名字？只为博美人一笑。哪位美人？她很有名吗？正是方才笑出声来的那位美人。又拿我取乐，早知道不笑。你这人哪儿都不错，就是废话太多。继续，带我去北极星。看好了，眼睛跟着我。那7颗星，埃及人说它们像河马，英吉利人说它们像梨，在你我的故土，它们是天枢、天璇、天机、天权、玉衡、开阳、瑶光。这就是位于大熊星座的北斗七星了。原来你们是叫它做北斗七星的，在吕宋我们叫勺子星。倒也贴切。你再来看，有了这柄勺子，我们就能找到当今天球北极，也就是北极星了。知道就继续说呗，总卖关子可不是好习惯。就依姑娘，位于勺口的天权、天枢2星相距约5度，沿着2星连线的方向走，28度开外之处，也就是走上约1个勺子的距离，便是姑娘心心念念的北极星了。1个勺子开外，不是什么也没有吗？今夜云气又湿又重，星儿也暗也淡，你们不要直视，望向它的2边，反而可以看得更清楚。原来那颗就是北极星。奇怪，他竟然看见了。今夜北天方位浓云遮蔽，我都看不见，只是不好意思说罢了。无论晴天还是下雨，我每天都能见到它。现在终于知道它的名字了。没有啊，你方才说几度几度的，什么意思？这个我知道，先生教过。米娅先生，请赐教。把手伸向天空，在1个手臂的距离之外，拇指宽2度，拳头宽10度。若将手掌张开，那便是20度了。了解了。孺子可教。我还有一事不解。何事不解？书生不读圣贤书，却去学这些看星看天的本事做什么？徐念在论天体的运行原本中留下的秘密，我希望有人能同我一同破解。白云苍狗，沧海桑田，世事变幻无常。
而无论是90年前，亦或是千百年后，竟不用永恒不变者为你我头上的同一片星天。徐念神器谱的秘密就在那里。陆长风，谢谢你愿意把长生的事告诉我们。陆兄，你愿意接受我们的帮助，实属难得，我心中不知为何竟十分喜悦，多谢。我请你们帮忙，怎么反倒来谢我？不知道，就是想谢谢你把我们当兄弟。两个傻子。这是我最后一次看见米娅张开自己的双臂飞翔，就像世上最快乐的那只鸟。我没有一日不曾后悔那天之后发生的事。当时的我们无法想象自己将要面对怎样的敌人。宋先行以万国的保护者自居，夺取10座外围哨站，封锁交通和贸易路线是第一步，目的是摧毁民众对他的信任。之后的这步棋才是真正的胜负手，本官佩服。老师曾经说过，得人心者得天下。我们这样做会不会反而失去人心？很快你就会见到什么是人心。事情就是这样，我们的问题需要马上得到答案。您的天宫和佣兵队是否有能力医治这场瘟疫？是否有能力拯救我们所有人的生命？这次出现在万国的黑死病是全新的变种，虽然天宫有众多高明的医师，但并没有一个人能够提出有效的治疗方案。换句话说，这一次天宫不能再保护万国了？恐怕是的。但是小弗朗基人可以，他们派来的医生已经治好了我的几个重要客户，大家也都看到了。小弗朗基人愿意拯救我们，条件是解散佣兵队，由他们来负责万国的安全，并且宋先生和您的天宫必须离开万国。
从此不准再踏入半步。宋先生，对此您的答复是什么？宋某想知道大家的意思呢。赵家婶婶，今年五色锦的胃口可还好啊？宋先生，我也不想。陆乾坤掌柜，澡堂修缮的如何了？早上好，宋先生。万国城里中华菜馆28家，小德月楼排第3，绝对不一般。有时间一定来，我等先生。先生，我是玉寿前，我也等先生，一定不会让他偷工减料的。好。诸位，就是现在，外面的街道上，你们的家中，随时都有人在倒下。现在不是讲情面的时候，你们的性命、家人和朋友的性命，所有的一切必须在此刻有个交代。立刻，马上！稍安勿躁。今天到场的诸位是各界的代表，足可以代表万国。现在，希望佣兵队解散，天宫离开万国的人请向右；愿意和天宫共进退的人请向左。宋某以人之名建立万国，自然不会违背初心。都听明白了吗？那么，请开始诸位的选择。这怎么选呢？你说这奇怪了，这种时候，那个姓陆的家伙怎么不在？那个白面书生和米雅今天也没有见到。你能来，我很高兴。我来是为了侠客，为了万国，不是为你。我知道，我高兴只是因为又见到了你的样子。我本不愿再同你多说些什么，只不过……你问吧。今天发生的事，你一定会有话想说的。迄今为止，你所做的这一切，当真值得吗？幸好还有你们几个。若所有人都站在一边，或许并非好事。哼，比如他们都站在船的一边。说的好有道理啊，德师傅，真难得。东印度贸易公司总督科恩，很高兴认识阁下。东极市场掌刑千户曹景行，幸会。尼迦勒，第2步棋已经下完，现在就等你的那一步将军了。哦，竟还有杀招未出吗？曹大人觉得现在这样的程度就算是胜负手吗？未免太小看了天宫。
莫非接下来才是我最喜欢的部分？无善无恶心之体，知善知恶是良知，有善有恶意之动，为善去恶是格物。宋某所作所为，原本都只不过是为了自己罢了。不拘于圣人之言，不屑于世间名利，方能见人之所未见，及人之所未及。他日归去时，此心若能再无牵挂，道一句我心光明，此一生便已胜人间千百生。先生小心！收到消息，宋先醒已死，天宫群龙无首。开始吧。联合佣兵队已经不在了。人心趋利避害，我对这个结果并不意外。别害怕，有我在。哼，我哪里像害怕的样子？万国有我在，还有你们在。该害怕的人在对面。陆兄，还有我。
大战委实太过精彩，就留到第2卷再写吧。不管怎样，万国志第1卷共16话，收工！恭喜恭喜！你离天下第1书家这个目标又近了16步。冯梦农立志追随家祖，做天下第1的书家，就是死，也要将故事进行到底。你做天下第1书家的时候，也别忘了答应我的事。忘不了的，我有莱昂纳多先生灵魂附体，一定能成。先谢啦。在下有一事不明，不明就问。为何你总是可以笑得如此无忧无虑，仿佛这间屋子里少去一只手的那个人是我才对？人生遭遇坏事或是陷入困境的时候，难过是3流，坚强是2流，笑才是1流。这都是先生说的。既是先生说的，自然有理。而且，我相信你一定能成。姑娘会不会太轻易相信别人了？虽然在下也不能算别人，应该说是自己人。我就是这样的人嘛。9岁的时候，吕宋大旱，那些人在庙里求雨，我也去凑热闹来着。结果住持还夸我了呢。如何夸？今天来了这么多人求雨，却只有这个小孩子是当真带了伞来的。正所谓心诚则灵，这就是姑娘说的相信吗？我带伞只是因为我真的能看见天上那些雨的样子啊，为什么你们都看不见，都不信呢？走啦。你一写就是整整1个晚上，陆长风他们一定等急了。这是一个跨越90年的约定。还不是被我找到了？奇怪了，是哪个没脑子的家伙，把一对镯子忘在此处了？不止没脑子，还是个没良心的坏家伙。药师破解了徐念留在书中的秘密。从那天起，他一直在寻找，直到生命的最后一天。那颗彗星每45年才会降临一次，错过一次，便要再等上45年。45年前，
神宗25年，你来到约定的地点，我留给你神器谱前篇和年方1岁的宋先行。那时的我还没有办法去见你，可惜你没能坚持到慧心回来，可惜我们只能缘尽今生，可惜，对不起。所以，药师的遗愿就由我们这些人来完成。陆兄，若是错过了今年，便又要再等上45年了。陆长风，人都到齐了，别摸鱼了。这种时候还有心思钓鱼？在我的国家里有句话是这么说的：钓鱼线的两头，总有一个是傻子。哎，万小姐，我收回刚才的话，钓鱼的那个才是傻子。徐念奶奶，我们来了。都已经过了90年，徐念会不会已经？不会。你们这些人还真相信他不会？不是相信，是有人真的看见了。起航！